各位3A 的朋友，一起玩3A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马爷。那有鉴于看到很多的 unboxing 的短片呢，都是外国人发布的，所以我想说，这次我们台湾人自己来发布一个 unboxing 短片好了。那今天要来介绍的是那个 World War Robot NOM Commanders， 我终于后追到的这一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原箱的盒子。我应该会后置再补一些音乐，因为我怕这样会太干了。那我们这边看到的就是NOM Commander 的 Poster Fire and the First Nut， 整个的黑箱非常有质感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看一下它的盒箱。这一次是一个2件套式的组，所以最后面有 Ash 的涂鸦，然后它的油画我实在是觉得非常的棒，而且2个盒子刚好可以组成一幅图。那接下来我们就直接进入人偶的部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进入了人偶的阶段哈。那因为我还没有收过单笔，但我又对有防毒面具的特别感兴趣，所以后来就选了初代的 Commander 来收。那其实也不是没有人建议我过要收 Night Watch 跟 Day Watch 的 Commander， 但我就是对初代的比较有兴趣。而且主要是还有这副眼镜，由于机器设备可能比较差一点，所以可能不是照得很清楚。这副眼镜真的做得非常的精致，但我觉得一不小心可能就会弄断了。那这2个角色呢，基本上就是以 Ashwood 跟 Kim 做设定的，也就是3A 的2位创办人。那每一个呢，都附有头盔、防毒面具、软管，然后还有包包。那主要呢 ，Kim 的那个防毒面具呢是红色的。那 Ashwood 的就是蓝色的。这2只真的是非常的棒。我来帮他戴个眼镜。
戴上眼镜之后，真的非常的有书生气质。这两组真的是非常的优。有网友跟我讲说，初代的衣服会比较硬，但我没有看过 Night Watch 跟 Day Watch， 所以我也不晓得是不是确实有点硬。不过我真的蛮喜欢他们这两只的，真的很值得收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包包，有钢瓶，然后2个绿毒罐，还有一支手枪。这手枪非常的酷，跟之前的都不太一样，相信单比的应该也不太一样。很复古。我们来看一下防毒面具，这是 Kim 的防毒面具，它的镜面是红色的，H 的则是蓝色的，有点偏绿。总之，能追到这两只真的是非常的幸运，这两只真的是非常的值得收。那我之后会再发符上去，谢谢大家收看。